它这边的话一定要卤肉汁配它一个这个麻油的炸弹。喂，哇，哎，那芋头超大块，你插一根芋头好了。很棒很棒，对啊，卤芋头哎、欸。前这边旁边也是松烟旁，我们今天来拍的是说，以前我们在松烟这边工作的时候，中午都吃什么东西？那我总共找了一间是卖卤肉饭的，那另外一间是卖甜点的一个仙草芋泥。它的卤肉饭很特别，它卤肉饭有三种酱汁，有一种焦糖可乐，然后还有椒麻的花雕酒，然后还有一个是药膳的温补。然后它主要是它卤肉饭还可以配老油条，我们都喜欢加老油条。它的味道其实都蛮特别的哦。它的像它的卤猪脚，它是用乌龙茶去卤的，所以这一间的话，通常中午都要排队。Alltid pekar fel när den lotsar mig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德瑞克。你看今天画面真香啊！丹丹，你可以走开了。没有啦，对，今天的话，这个都是我们的同事兼朋友啦。那是安格，这个是。你好好讲话哦，方姐，最美的方姐。对，今天我们现在是在逸仙路这边，在国父纪念馆旁。那以前这边旁边也是松烟旁，我们今天来拍的是说，以前我们在松烟这边工作的时候，中午都吃什么东西？那我总共找了三间，一间是卖卤肉饭的，那另外一间是卖甜点的一个仙草芋泥，然后还有一个是，等一下看拍得到一个鲜酥饼，走喽。Lossar alla rep, knyter upp allt som var bundet, tar fram en tågtabell och... 超越就是多么的难搞，给粉丝一点福利有没有？哇！我们今天的话，我们现在来拍这个第一间，它的卤肉饭很特别，它卤肉饭有三种酱汁，有一种焦糖可乐，然后还有椒麻的花雕酒，然后还有一个是药膳的温补。对，这三种口味的卤肉饭，我等一下介绍给大家看。然后它主要是它卤肉饭还可以配老油条，我们都喜欢加老油条，那种酥脆的，哦，真的是超级邪恶的。而且它很适合上班族，它可以把所有的，就是你点一个卤肉饭，它还有很多的套餐都会聚合在一起，你就不用分开点，你可以一个人就点一个套餐就好了。而且它的味道其实都蛮特别的哦。它的像它的卤猪脚，它是用乌龙茶去卤的，所以有一种茶香味。那炸鸡排的话，它还有加一点梅子去熬，然后也是很赞，因为很解腻。那还有一个很特别，是一个臭豆腐的丸子。所以这边的话中午都要排队，所以我们在今天选礼拜六来这边吃，拍给大家看。那等一下的话，第二间的话，我会带大家们去吃这个阿丽斯介绍的这个那个仙草，那个仙草真的超棒的，它有芋泥跟芋圆，很赞。那还有一间的话是要看运气，那就是一个是煎酥饼，它里面是蔬菜很多的一个水煎包，但是它的皮是很薄，煎的脆脆的，拍给大家看。你跟大家看一下，你看为什么我们要早一点来？你看中午的人都是大爆满状态，超多人。好啦，我们的餐点到齐了，这个就是平常会吃的餐点。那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它的一个套餐就是这样，一个主菜，然后会配，你看我们都是选老油条酥是最好的，那还有北菜肉，那我选的是这个焦糖可乐的这个卤肉汁，而且你一定要配一颗这个麻油炸弹。超夜真的太辛苦了。这个是李怡的专属芋头排骨，哎，那芋头超大块，你插一根芋头好了。很棒很棒，对啊，卤芋头哎。这个芋头很松软，松软。就是芋头最重要是咬下去的时候要松软，如果没有松软的话，吃起来就会很像塑胶。这个鸡腿是我比较喜欢吃的厚的，它上面有撒一点那个梅子粉，很特别，梅子鸡排。外面超酥的，它梅子其实有带一点点的味道，甜咸的，吃起来就是不会，它把你那个油腻感都解掉，但是蛮酥脆的。那梅子粉是淡淡的，带那个味道。然后最重点的是，吃卤肉饭怎么可以没有北菜肉呢？你来吃绝对不会后悔。然后我给你看哦，它这边的话一定要卤肉汁配，点它一个这个麻油的炸弹，那你可以先把卤肉搅进去。
把胆胆放上来，可以等下再跟他拿。哎哎哎，下去下去，胆胆下去。麻油麻油煎炸弹配这个，哇，喂，哇，哎呀，它那个焦糖的卤肉配上那个蛋汁，我跟你讲，超好吃，而且它的肉是属于肥肉的那一种，那种甜咸甜咸的，配那个蛋汁，而且它这个是麻油煎蛋，所以旁边有点酥酥的那种味道。你的这个是洞顶乌龙的这个乌龙茶卤的猪脚，蛮黑的哦。它有茶的香味吗？有有。可以吗？所以经得过你的考验的。对，你不要，大家不要看它很瘦哦，它超爱吃卤肥肉，四川卤肥肉那些。哎，这是我们的新角色，等一下，新角色丹丹。哎，这个很特别。这个是臭豆腐炸丸子，那它里面有和着肉去夹，浓浓的臭豆腐的味道，是、很香，很香哦。你试试看那个卤肉，我觉得它卤肉真的超好吃的。你的是这个比较特别，这个是花雕椒麻花雕口味的卤肉饭，你看有三种口味，嗯，试试看好不好吃，好吃吗？但是味道是花雕鸡吃不到的，对，花雕鸡，然后但是卤肉饭是肥的那一种，对。超爽，它有加肉，你看有点肉末，我觉得很像是臭豆腐版的红烧狮子头，对不对？它就是有肉味，然后外面酥酥，哎，好吃哎，然后里面有臭豆腐，吃得到它的臭味，可是不会到太臭。哎，我们的超叶，超叶，嗨嗨嗨，超叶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一定要加这个半熟蛋卤肉饭，再加老油条酥。试试看这个乌龙茶卤猪脚，好黑哦！哦，它吃起来不错哎。它不是卤到很软、很烂的那一种，它是皮还是有点胶质 QQ 的。看一下，它还有那个皮跟胶质都在里面，然后肉是粉红色的，一定要配这个麻油炸蛋。好了，我们来到了第二间，第二间也在松烟旁边的巷子，是我们的阿丽斯。推荐他以前在这边工作都喜欢吃的一个卖仙草，仙草嘛，然后他也有芋泥跟藕泥，拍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这个是要把它淋下去吗？对对对，我帮他，我帮你吧。好，那你帮我，你手磨。你淋的好丑哦，你淋的好丑。你淋超丑，这个像。那我们拍手就好，拍手就好，哇。然后，哎，它藕泥看起来很棒哎，超大颗的。这个是仙草。可以吗？嗯，会不会太甜？其实紫米没有甜味，嗯、然后藕有一点点甜味，所以吃起来有牛奶的香跟紫米的那种清淡味，然后芋头的甜。所以有通过你芋头女王的测验 ，OK， 很布灵布灵的哦。请起餐。好难挖、啊。这边的话，我自己个人呢、啊，以前都喜欢是点它的单纯的仙草微糖，然后冰镇糖。超好喝，不会太甜，而且很脆的。我们今天来的比较晚，所以没了。这个改拍给大家，改天再改拍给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话，这几家的介绍就到这边。那我会把相关资讯放在影片底下。如果你们之后啊大巨蛋开啦，或者是说有来市府转运站、国父纪念馆站这边的话，可以来试试看的。这两家真的是很不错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